哥，带着这么大个竹筒干嘛呀？哎，一会儿上船你就知道了，这个神器呀。神器？对呀。这有妙用是吧？对呀对呀，来大哥帮我接一下。哎，谢谢谢谢，来赶紧上船。好。巨型竹筒也能捕海鲜，这还真是稀奇。方达表示，这个捕捞神器可是他精心设计的。看着没，我这竹筒还特意设计了个窗。这窗是干什么？是看咱们待会儿抓到的家伙的动静吗？不是啊，是让大家伙看到我里面的食儿。给鱼看的是吗？对啊，你不给鱼看的吃啥呀？要不然他怎么知道这里边有东西？这个大竹筒是不是？将饵料塞入竹筒，味道调查员发现这捕鱼神器可是内有玄机。我们的这个桶口是吗？对，桶口，看到了没？哦，这是放了一个网子呀，我的手刚刚好能塞下。哦，看住了，哦，卡住了，卡住了，卡住了。转一下，转一下，转，慢慢转。你还弄了几个锋利的刀头在这儿。划伤了没？快了。咱们抓今天那个海货呀。嗯。它也怕痛。嗯。哎，你得让它刺。这是拿塑料壳做的那种齿状的，是吧？对，只进不出。给竹筒拴上石头作为配重。嗨，来来来，下海了，来一路庞然大物啊，大神器！哇，掉下去了！哇，我们的神器下海喽！经过两个多小时的等待，不知道这巨型竹筒到底有没有收获？我来试试，你来试试。哇，好沉啊！加油！加油！哦，呀！越到底下越难转，来，大哥，我们合力，嘿，好像我跟大海之间牵的这红线一样。哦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上货了，上货了！哎呦呦呦，你看这个窗户里边好肥一条，这条大白肚子是吧？对。来来，上上上。起。出鱼了！哇，这么大一条啊！你看它，哎，它生命力好强啊！等会儿你再看。它把这个黄瓜给咬住了。啊！看。主要是看这一块，就是鳗鱼咬出来的牙印，就上面是达哥咬的。鳗鱼的咬合力比你还要强。收获海鳗正是此次出海的目的。